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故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醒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曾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拟身家，去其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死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利利。不是标行虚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虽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悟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
或是或非人不是，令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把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求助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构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西邪见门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殃在身。不须怨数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岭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悲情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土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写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慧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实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未说，身兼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
上架峥嵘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力。大赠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将，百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
叩十叩首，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。弟子王正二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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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副领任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林爸爸嘉玲晚安。洪坛主晚安。晚安。连前贤晚安。拜拜。张前贤晚安。洪坛主谢谢啊，晚安前贤晚安。小阿姨，谢谢前贤晚安爸爸晚安。嘉玲晚安，拜拜。晚安，明天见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明天见，拜拜。再见。明天见。晚安。明天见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